名字，大家好，我是老王。大家好，中马上开始今天的第三场 S 组的比赛，上 TT 语音一键匹配，告别单排，轻松上分。赶紧下载 TT 语音，给力队友随时有王者之路，不用愁。虎牙 KPL 夏日通行证活动重磅来袭，来虎牙 KPL 官方直播间参与活动即可免费领取虎牙专属头像框、皮肤抽奖、宝箱等游戏好礼。这个夏天一起来虎牙为喜爱的战队加油打 call 吧！携手 QQ 音乐，用音乐点燃赛事战火，前往 QQ 音乐听歌赢王者荣耀 KPL 专属好礼。随着 KPL 夏季的开赛啊，2022夏季赛事战令现已全新上线。前往游戏内或王者营地参与赛事战令，完成观赛等活动，百里守约、逆光新生、星源部件、2022夏季赛事战令专属回程播报头像框等你来拿。马上开始的比赛呢是 XYG 对阵到武汉 eStar Pro， 这两个队伍上个赛季在常规赛打了三次，是三次就全部打满了。对，就是哈，而且每次的结果都是就是局势都差不多，就是 eStar 猛攻，然后 XYG 看后期能不能翻盘。对的，武汉 eStar Pro 呢，我们都知道啊，这个赛季我们在第一天的时候就聊到过，就是他们这个赛季可能是他们在过往的两届 KPL， 这第三届 KPL 最难的一个赛季，因为一个队伍啊，他要造就的是四连冠。对，就是很多。我看很多这个网上的朋友们都在说，哎，他把这个狼3-1赢了没有压力，但是实际上这个是他们自己能够撑住的一个结果。对对对，我们可以看到武汉 eStar Pro 的手法没有变化， XYG 也是一样。 XYG 其实这个赛季也挺艰难的，因为什么呢，他们作为临时席位的获得者，两届进四强，他们上一届是追平了，那他们其实作为一个战队来讲，连续三届 KPL 维持同一个实力水平是很艰难的。对的，而且我们也说了，这个赛季 B 组从下而上的压力逐渐升高。对，从 K 甲开始给 B 组压力 ，B 组给 A 组 ，A 组给 S 组，是不是？然后北京微博上去之后，成绩目前的打的还是相当不错的。对，然后从下面再上来的队伍，你现在无法预测。现在在 B 组的队伍在第三阶段会不会有在 S 组的情况，就包括现在 A 组还有刚才我们看到 TTG 蓄势待发。是啊，还有个蓄势待发的 TTG 在。而第一场比赛呢， eStar 跟重庆狼队打了个3-1，也不是零封。而 XYG 呢，我认为他在上一场比赛和佛山 DRG GK 的那一场交手啊，属实不该是零封。对，因为他们在中后期的一些团战的细节上比以往处理的稍微差了一点。对，包括个人的失误，还有一些局势的判断，因为兵线这一点跟龙王团的一个拉扯可能可以做得更好。他们在对阵到 GK 的那场比赛，我记得他们前期打的其实是很好的。是的，对对吧，这个是他们在整个休赛期一直在去强调去加强的一个点。对啊，但是他前期打得好之后，中期却就尤其是后期，其实两支队伍他们的风格很像，在团战方面的话就是能抓住很多的细节，打出很完美的一些团战嘛。没错，但是那一天打出来的效果就是个人的失误偏多了，然后导致他们的团战没有办法处理到最好。那么今天打武汉 eStar Pro， 我记得 XYG 啊刚进联盟的时候和武汉 eStar Pro 交手，当时武汉 eStar Pro 想进 XYG 的野区进不去，是不是？对，我记得非常清楚，怎么都进不去。就是你每一波进 XYG 是肯定跟你对拼的，而且靠自己的一个团战手法和地形的一个优势能够拉扯开，不让你掠夺资源。主要是那个时候的 XYG 他的风格就是这样子的，前中期猛打，他也不怂，但是只是后面到了 S 组之后慢慢的开始转变了一下风格，开始往中后期去打，所以他们的胜利时长也是随着那之后就开始往后走了。那么其实到了 S 组的比赛啊，我们每次到 S 组的比赛都会想一个东西，就是 S 组他们每一场 S 组较量会给我们带来什么新的玩意儿。而且 SK 在采访的时候也聊了一个非常非常有意思的东西，对，就是他还有很多藏招。这个一般SK 不是不说这个话的。是的呀，而且他在你看上一场比赛他自己也拿出了吕布嘛，但是吕布没有获胜，对吧，他说吕布拖累了药，是然后后面发现吕布的胜率整体确实不是很高。是，对吧，吕布的胜率你看在今天的比赛之前啊，一共12局胜率只有25%，获得胜利的在今天之前只有伊安、百兽跟阿泽跟 SAB 各赢一把。但是还是得看人吧，我觉得有些选手他认为的就是对自己是一个加强，像苏沫他就说了呀，这个吕布改动我觉得就是我可以用啊。哎，苏哥没赢啊，是没赢，但要看他打的也确实能打出他的那个风采。但我们这个就不得不说了，SK 上次采访说了他的药被吕布拖累了，那我们要说说 S 组那个赢了的吕布了也是吕布药呀怎么回事啊？怎么回事啊？你是在质疑坦然吗？你在质疑 FMVP 吗？我这个不好说，这个点我们得细品了。SK 你这个
把你下在这儿了，今天一定要赢，就让他来解释了。你看 Fly 的那个飞将，对吧？马超、皮肤、第一把没赢，第二把赢了，对，对不对？那坦然、吕布虽然还没上，但是我们都知道，第一把输了，第二把该赢了。如果再没赢，就看对手吧，对吧？我觉得听完你这句话不选了，也要看状态，也要看状态的呀。老王就在中间打圆场。对，我就因为我听得很懵，哎，你就是觉得 SK 拿的这套阵容，可能他自己也说了不太靠谱，但也不能说一股脑就说了他不行了，是是是是，就是我认为这个英雄，他虽然进行了两次多次调整啊，二技能从有伤害到没伤害，然后连续两次护盾的下调，但现在我认为在 KPL 赛场上还是有待开发，对对吧？开发度还不是很高，就像现在的宫本武藏一样，是也就只上场了一次也没有赢，但是你不能一竿子把他打死了。对不对？他还在去找一个定位。对，但是不是每一个英雄都跟项羽一样，是吧？八局50%在这摆着。同时啊，新玩法也非常多。我们也可以看到，之前有聊到的那个女娲上场了。但女娲她毕竟是英雄个体，但是我们通过体系上来讲的话，其实张飞算上是一个全新的玩法。他带个整机，然后有装金装嘛，然后这个装备的一个加持，让他的一个玩法变了。本身是以保护队友为主，现在变成了进攻。对，我们今天还看到了张飞，原来我们说张飞装金装的出装方式，就一个不好，贵，对，对吧？但是呢，今天我们又看到了他鞋子一坐，直接就给你虎啸。对，我就没想过这个英雄是保护型辅助。对，我从一开始我就认为他是一个进攻型辅助啊，我打压制的，对，非常好，甚至说我可以带干扰出虎啸，你就。雪上加霜，对，伤口撒盐，对吧？就是他的玩法太多了，因为现在装备的一个改动，包括英雄的一些数值的调整，就让他的玩法越来越新鲜。那两位觉得后面还会出现什么东西？我偷看了一下子阳的直播，不是偷看，光明正大。是怎么就偷看的人？直播是光明正大的。是刚好他打巅峰赛的时候，被我看到了一个辅助孙策，带惩击的，然后看了一下效果，不错。他说惩击张飞不玩，他用惩击孙策玩。就你想孙策这个英雄，他从某种意义打后期团战跟鬼谷子有点像，哎，真是。而且他就我们印象当中他是带晕眩嘛，对吧？以前打对抗路的时候都带晕眩，然后现在冰霜冲击的这件装备出来了之后啊，他带惩击也不影响他，对吧？而且孙策本身他的身板也叫硬，是，而且他机动性高，又能开团。对对，就以前可能是怎样的鬼谷子从后面。嘟嘟嘟出来了，现在是鬼妖的这样的子阳的那个孙策，从后面开着船就来了，其实效果是一样的，还带个队友来。从原来的鬼谷子变成幽灵船了。是的，其实两个队伍的数据的话，因为它是夏季赛的啊，然后第一场比赛 XYG 是被零封的，然后 E-Star 呢是3-1赢了狼队，所以在数据这一块，我认为没有什么太多的可比性。对。但我觉得 XYG 他们在前中期的一个进步是非常值得肯定的，但是他们要拿回来他们在上个赛季中后期的那个游戏的耐心。没错没错，你看他溢血率很高啊，66%啊，而跟弗兰 DRGGK 在打的话，前两局比赛我认为他们的前期都占到了优势。对，有优势的是吧？就很可惜嘛，有一局比赛还破了弗兰 GK 的高地，优先破了他们双高，然后被翻盘了。对当然这也就只有 GK 能做到啊，目前的玄学啊，只有他们的做到成功率很高啊，不是只有他们能做到。那么这场比赛我们还是跟上一场一样啊，两位嘉宾怎么看这场比赛的胜负方和比分？5-1 Star Bro 3-1 XYG 3-1，那周恒老师，我觉得3-2。你觉得3-2？我觉得3-2，我觉得该调整回来了。我也觉得该调整回来了，毕竟你是上个赛季的四强队伍，对吧？而且你打5-1 Star Bro， 老实说就是要全力以赴啊，拿出最好的自己来打。对，而且我觉得 XYG 他跟上个赛季比，我真的觉得他是进步的。所以我觉得他只要把后期调整好，应该会比上个赛季更强。好，让我们一起期待一下这场 BO5 的交锋，谁能够在第一局先拔头筹。接下来把时间交给解说席。小伙伴们大家好，我是李周。大家好，我是黄超。马上聊今天的 S 组之战。5-1 Star Pro 对 XYG。上一场比赛的 XYG 我们看了，虽然说比分上看着比较惨淡，但其实看了那场比赛的观众都知道啊，实力差距没有那么恐怖。对，因为打的是比较焦灼的，非常焦灼。然后 1-Star Pro 呢，这赛季依旧保持了非常强悍的竞争力。然后这个赛季呢 ，XYG 又在往前中期的方向靠拢。
E-Star 呢又是非常会打前中期的队伍，所以这场比赛会变得非常有趣，就可能双方在前期就要决出一个胜者。对，就十分钟前决定了十分钟后的龙到底由谁来做主。啊，没错。那么控到十分钟之后的龙的话，那一方就可以快速的终结掉比赛。但从场开场数据有个很有意思的东西啊，就是 XYG 的场均助攻是21左右 ，E-Star 是在42左右，刚好是一倍。就是说明 E-Star 这边五名成员的一个参团率，就是他们抱团的一个密集程度是要比 XYG 更高的。这可能是 XYG 需要去借鉴和学习的地方。来吧，看比赛，双方的第一局 XYG 蓝色方，武汉 E-Star Pro 红色方，先颁布之火舞。还是前面评论区有个点说的很对啊，虽然说胜负打 E-Star 不是那么的重要，因为 E-Star 确实强，但小分很重要。现在的 XYG 迫切的需要小分。XYG 这个火舞和阿古朵直接搬掉了伊斯大两个能吃分的英雄。没错，大乔蓝。那么 XYG 这么选的话，就是鲁班大师和公孙离，要哪个呢？看他自己挑，或者说拿一个蒙恬。鲁班大师最平稳的。如果说 XYG 选鲁班大师的话，那武汉 Star Pro 就是按照以前就是吕布加蓝，但蓝在班位上面，看他夏侯惇加个什么。人家这么可爱，他们蛮喜欢配生病的，保持冲这个冲锋的速度。如果是夏侯加孙膑的话，那在中路位置上面就是要配一个一星或者沈梦溪。XYG 不太敢直接拿弹弓。哦呦，这一星被拆了，拆掉。那就沈梦溪呗，用沈梦溪去打这种一星，然后再去打你一个鲁班的一个组合。是的，最稳的办法。没人能在喵的暴躁节奏里战胜本猫。因为红色方虽然三楼有 counter pick， 但是你在前面这个英雄身上你也 counter 不到太多，所以先选个最求稳的。那至少这种的一个开团点就全靠坦然的这种夏侯惇了。哎，是的，是的。但如果是这个打法，看他们搬什么弹弓，目前看起来是不用处理的，那就是鲁班父子拆组合，还有其他的射手，像一些能配的狄仁杰啊、李元芳啊。这局的武汉 Star Pro 射手位置上有可能会是一种蒙亚，用蒙亚去配孙膑，再搭配上一个沈梦溪。那这个办法 XYG 的射手位他拿什么好？蒙亚也搬掉，他把蒙亚搬掉了，不是还有个狄仁杰。狄仁杰和虞姬 XYG 这一局可以挑。是的，因为这把像黄忠这样的点就不太好拿，有个孙膑在。哦，不对哦，一心哦，框住。对对对，但是这个不好框的点是这个孙膑太难框了，因为他们没有先手控，你让一心先手去拉再框，是不是太难了？读到了，搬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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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求个稳。对，我们刚才聊过一心加黄忠，但这个点就是。因为对面有个只能说求稳，只能说求稳，只能说求稳。其实他自己未必敢选，因为他们没有那种稳定的边路的先手控，能够帮那个一心铺垫一下。他如果自己拉去框的话，难度太大了。对，现在得看 XY 另外一个射手会办什么。那虞姬也不是很好用哎，有个沈梦溪加孙膑，虞姬出魔女又太慢。他搬露娜，搬露娜的话是有，就是大概率是一手站桩射了。狄仁杰。狄仁杰、虞姬，我觉得就这两个可能性最大的。给你抢了。关键我，但我感觉这那个谁，虞姬不太行，太慢了。你剩下本来就慢。我们捋一捋剩下的几个射手，你虞姬、伽罗、后羿。我觉得还有个李元芳。那我觉得说实话，李元芳是最稳的。然后伽罗跟虞姬，我觉得可能还不如后羿呢，因为这个阵容还没有个开团点。但是后羿吧。因为太拼了，这个好难选，这个射手好难选。就选伽罗跟虞姬是稳，最稳的方式就是选个李元芳，但李元芳打狄仁杰是真的不好打，贼难打。再有就是除了这几个剩个孙尚香，但孙尚香这把我觉得也不太好打。首先他也怕这个沈梦溪，第二是人家有个孙膑。孙尚香的话，这局。看下来对比上后羿是要好一些，后羿主要太拼了，对比上后羿是要好很多的。对，我感觉后羿是有点追不上进，马上就能体会。哎呦，这个跟伊斯塔打特别伊斯塔这五个选手的英雄池加上 SK 这个
老狐狸啊，你想在 BP 上占的便宜是真费劲儿。就可以看到 XYG 有，就我们都在这边讨论，就有好几种选择的方案给出来之后，好像都是就不是很好。我觉得这个大家勿怪啊，也不要去喷教练，这个真的难选。你看他们自己在选这个射手的时候，他们也纠结了很久，拿什么都觉得差点意思。主要是二轮班位上直接把鲁班跟黄忠都给你搬了，其实这个黄忠放出来就算难玩的话， XYG 都可能考虑一下。你起码配上异星之后，他们团战只要异星框住，那里面的人怎么都走不掉。因为他有一种打法，虽然他没有先手框的能力，他可以反手框。如果你过来怼这个黄忠，你没怼死，反手框接黄忠的炮也很厉害。但这一搬掉之后啊，在射手位的选择上，秀豆就变得非常难受，被迫拿了个孙二枪。孙二枪就是介于急者之间，李元芳是打狄仁杰难打，然后后羿嘛，说实话打这种阵容跑得快的有点呆，对，跑不掉。对，伽罗跟虞姬嘛有点木，孙二枪就是介于中间点，都沾一点。孙二枪的话可以补一个爆发，爆发上还是足够的。是的，而且他有一定的自保能力嘛，他有个位移技能，就稍微能好一点，对线也不会太劣势。总的来说还可以，行，总的来说还可以。要注意一下，子阳又是惩戒，惩戒孙膑，这把有意思啊。其实孙尚香配鲁班大师有点浪费，对，但是没办法，因为这局阵容好配的两个在班位上面，有一选的鲁班大师啊，前三楼没出射手不敢出，然后又是出不来的，一选代班的一个异星，抢是的是的抢的一个异星，很难受啊。来吧，进入比赛，双方的第一局，蓝色方 XYG， 黄色方武汉 E-Star Pro， 我是D9，我是黄超，我们进入双方第一局比赛，全军出击。哇，天，这个皮肤啊，看着看着伤害特别高，你知道吗？是吧？太华丽了，黑金配色。开局坦然直接来。帮忙抢草丛，让沈梦溪快速清线。嗯，这个其实挺好的，就大家可以借鉴。他不浪费时间，下路端一级你也打不过蒙恬，就没必要跟蒙恬在线上耗。你把自己更多的一个时间放在帮助队友上面，然后队友的话就可以去做事情，配合孙膑的这种惩戒，进野区直接翻小野怪。没错，你这压得很凶啊。因为下路端打蒙恬是这样的，一级你打不过，你还要白掉血，他还有回血，他清兵还比你快，抢二你也抢不过，你就非常难受。看伊斯拉这个开局，中路拿到线权之后，直接进野区把两个小野怪摸掉，再拿一个下路的河道之灵，雪球就是从这一点一滴慢慢滚起来的。没错，中路这个再刷，他们能不能拿得到？下路又在往过靠，刷的位置 XYG 不是很敢动，九九金上岸也要过来，看有机会抢一下。现在子阳成绩没好，他们要等子阳成绩好了之后，青龙和子阳会 rush 这个河道之灵。是的，就是他带这个成绩啊，他中后期的效果怎么样我们不谈，他在前期对于敌方野区的压制跟河道之灵的掌控确实是非常舒适。这个我觉得如果是像一些现在喜欢打前期的队伍，可能真的是要从伊斯塔身上去多看一些东西，包括 XYG， 可能你看到的不是，就是不一定是那种什么人头啊或者防御塔上面的、哦、一定是这种小野怪的积累、哦、是的。库歇很聪明，背靠墙体撑住一波，优势真的不是一波打出来的，优势是一点一滴滚出来的，顶在正面，但他没四，九月马上四级强行星挂下压一套，要留人，子阳扛不住了。林梦拿到第一滴血，这有优又有弊嘛，有带进化啊，不是带这个惩戒，就这个问题，你跑不掉。是的，说白了还是上路这波伊斯塔压的有点过头了。是的，第一波已经打完库歇了，打完之后兵线也清完可以撤了，还想在塔下再压一波，再压一波，那就不行了。这个河道之灵被秀豆二技能给打掉了。是的，喜鹤来了，一扔。左一下一直要死，翻滚一枪，哎呦，没有暴击啊。还有就一针的装备上应该是有做隐忍之足的，不然的话孙尚香那一枪下去应该是哪怕没暴击都死，这狄仁杰也得死。是的，狄仁杰基本上都做这个、嗯、隐忍之足。狄仁杰打孙尚香这种类型的射手，先就是一个护甲出门，然后后面补鞋子、嗯、直接隐忍之足，刚猛，但凡出个暴击，嘴哥在跟他默念别跑别跑。龙刷了，伊斯塔这边是双城，他这方面会占优势一点。坦然这么早就过来充当一个前排了，把在前面开视野身上灌啊，需要帮忙吗？他现在只有1500的经济，但好在他没有比蒙恬落后，
萨一贯的做法其实就是这样，把一个点的经济先喂饱，然后让他来带动其他点的经济发展。九月这里为了拿河道之灵是果断的把惩戒给用了，那龙就因为他没想拿这个龙，证明他确实没想拿这个龙。怎样 CD 线丢个沉默没打到朱亨，单人支持 XYG， 其他人支持的是 One Star Pro。 其实这个阵容还是有的打的，只是说可能 InStar 最近太强势了，大家支持率会更高一些，这个很正常。挂雷手都拉回来，没有办法给狄仁杰形成太有效的压制，这个护甲鞋就已经让他很难受了。青荣过来也压了一手，但现在看的是回放，就刚才一针这里黄牌没中之后直接被留。他其实在那个位置出现之后，鲁班大师跳过去有一技能的控，这狄仁杰怎么都走不掉了。嗯，太远了，孙尚香的输出还是高的，而逃出升天，只不过那一下最后没出暴击，下塔吃不消了。沉默挂上西河被花海抓住，花海这个经济慢慢领先了之后开始出来带节奏了，进远区打入侵，然后其他人负责消耗。是的，一波把野区吃掉再回去继续刷。就花海每一次出手啊，他现在这个风格就这样，他发育归发育，但他出手必见血。不过你看九月这里反应也很快，是的，立马得这样，立马做出调整，赶紧进入到武汉 Star Pro 的红 buff 野区去打一个时间差。是的，打比赛就是这样的，东边不亮西边亮，你不能说他进你的野区搞了一波事情，你把自己家蓝区吃了，那你很亏啊。反应一定要快。对，他这波是花海偷偷的摸进红 buff 野区，没人知道，然后作为游走位的西河过来探视野，扛不住，正好一套被一套带走。那花海的经济比正常时间的进还是要高一些，导致他的伤害量也高。其实很多时候我觉得这也是伊斯塔的他比较狠的地方。哎，顶住一枪，又是子阳，子阳想去探那个草，子阳这把探草老死。吸一下框住坦然跟青荣，罗纳是回拉，西河拉的非常好，接个炸弹杀到一个人头，二连击破，但是一征也拿到一个人头，还勉强可以接受。酷鞋后面顶上去想留狄仁杰的时候没扛住。是的，快十一级啊。很多时候我觉得就是职业选手对于一些血量的预判他是有自己的计算，但是因为花海他经常性的等级跟经济高过你同时同水平的那个经济，你就算不准，你觉得你没事，但到他这儿不好意思，他伤害比你高啊。压过来找九月，九月回头一剑加大招回血，但是坦然跟过来补了手控制，拉得非常好，李猛但是跟控制再带走，真是没办法。丰田加大招卡在正面，赶出去想守这个红，子阳有机会杀，就是子阳。李猛好拉，再给一个大招框住坦然，闪戳，但是花海回头补伤害，吃了张黄牌扛不住，一个炸炸死。坦然大招走过墙给输出，直接把青龙给逼走了。对，这张黄牌很致命啊，没有这张黄牌的话，蒙田在这个位置很能打。看一下回放，这波有点果断的，对，直接动手。控制跟的啊，坦然一点都不犹豫。当时第一时间林梦的大招是还没好的，是的。如果在刚才那种情况下，林梦第一时间大招好了，那么花海和坦然会直接被留在二塔前面那个草里面。但是可惜，就差几秒，就差那一点点时间。对，他又是这个情况，十二级永远压一级。然后经济上压了一千一，就经济带来的集战力优势，在花海这体现的很明显。打野对位就已经差了一千了。其实他刚才在出手的一瞬间，九月反应蛮快，回头一剑加吸血，但是坦然的控补的特别快，这样花海伤害实在是高，救不下来。还有就是坦然这个点，坦然是很早的就已经放线过来去承担一个辅助该做的事情。对，因为子阳这把用的是一个软辅孙膑，占不了视野，然后坦然就在正面保证青龙的一个视野，但是他经济一直没落下，这个就是最厉害的地方。这就是因为伊斯大他会去做事情，他会去做事情，但而
坦然在跟着做事情的同时能够拿到收益，他就是什么大哥我把线给你吃没问题，但大哥你以后富贵了能不能照应照应小弟。但其他队，其他有很多队在学伊斯达的过程当中他没有学到这个精髓，就大哥给他画饼，你把经济给我，一会儿我带你飞，结果就只是让他在占视野，就站了半天，站了半天也不做事情。他问大哥你啥时候带我飞，一会儿这就很麻烦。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那个坦面就越来越穷了。是的，但伊斯达这里他是真的花海真能处啊，你给钱他是真搞事情，所以每波搞事情加上他搞事情的成功率够高，就导致坦然是有钱的。拉这波闪现出来没死，但正面的话一针倒了，一星框到了狄仁杰。这把酷鞋的表现很抢眼，在九月经济一时间跟不上的情况下，蒙恬撑住了前期的压力。他不死鸟出来了，布斯利也加不死鸟，爆裂加不死鸟，而伊斯达这里的梦魇之牙还没有开始做。哎，你别说，酷鞋这个装备很性感，真的。这家伙魔抗怎么说？抵抗直学加不死鸟之眼，小的斗篷。目前来讲，你别说青龙还真炸不动他。再补一件肉装，他后面应该还会考虑补一个暗夜小甲。嗯。一针是想给黄牌，然后在这个口子，他是走不掉的。是的。花海地仙也不在，哇！但是花海不在，你看花海8500十五闷声发大财15级，满9分钟15级，真的好可9分30秒15级，再准确点我们哇，真的好恐怖啊！就你兴不起跟他单挑的念头，太会刷。照这个速度，这是900的 GPM 分均经济啊。这个镜你有想跟他打的欲望吗？没有，就不存在说技术上的问题，光经济上我就不想碰他。如何我上场10分钟的龙就这么给了你，没有动他的欲望啊。侧面花海在徘徊，雷给一下 XYG 得看好花海的位置，不能盲目的冲，试探性摸一下，大招坦然往前冲，先骗一波，这个打框的还不错，留到了一个坦然，但是侧面队友给威胁，秀豆只能退回来了。现在 XYG 不敢打太凶，一定程度也是因为这个经济的问题，他们要慢慢等苏朗翔。对，哎，这波坦然拉回来，但是拍到了金靖长，瞬间逼退秀豆的位置，不给他输出，还是极限的收掉了夏侯惇，加上哎呦，闪现差一点留住，逼了一针一个闪现，这波就很赚了。这波 XYG 刚好可以缓解武汉 Star Pro 拿到暗影主宰的这波攻势，是的，甚至把优势给扩大一点。这波打得很漂亮啊 ，XYG 可以把优势扩大一下，关键他们在恐龙，对，他们在最关键的时候击杀了花海。在花海经济达到最顶峰的时候，花海这波出手的时候，他第一时间没有直接把秀豆秒掉，让秀豆给躲掉了。等一下应该有回放，那可以仔细看一下。然后这条龙也能够化解，可以看这波坦然上的时候，坦然上的时候花海在下面，两边已经做好了形成一个两面夹击包夹，然后花海进场用冰做跳板，但被秀豆一个闪现拉开了身位。然后这里暴击，疯狂暴击，应该是连爆了3下。下在正面，蒙恬顶过来，但惩戒有点多，这个能不能抢下来？感觉有机会，哎，有一针拿到手，是的，差一点点，蒙恬点的有些钱了，黄牌给到，打过去，花海往里怼，他自己被换掉，但他也把林梦杀了，我们修斗杀了，这边还想留人，鲁班大师有链子接走，花海现在也不考虑说 OK KDA 的事情，反正他有经济的就是换，强开。你看他真的打得很果断，他没有说考虑给我经济高，我打得稳一点，说我去拉扯一下，没有，他进去就是跟你强换。但九月这波绕到后面，聚合正好被狄仁杰二技能躲了，闪现二一推了一手。现在的秀豆有点受不了，就花海进来是拿所有伤害往他身上灌，可以再给秀豆一点时间。对，现在经济是一样的，经济是一样的情况下 XYE 这把是有翻盘点的，没错，他现在在补自己的破晓，这个雷炸了一下，但炸秀都炸的不算多，龙背一扔收下，
那时候 XYG 往前输出的时候，花野侧面进来接跳板之后又吃了个雷，而且青龙的这个大跟的真快。这波在库前顶上去的时候 ，XYG 的人都没有敢上去，对他们被孙膑的一个大招就卡在那个位置，有点不太想过去，去跟那一下输出。那不跟的话，库邪吃不消啊。然后库邪就在里面死之前还成了花海的跳板。嗯，主要是那张黄牌，说狄仁杰的黄牌打蒙恬确实有用。正常来讲，这个7500的蒙恬还挺肉的，因为他的装备其实也都是肉装。甚至因为花海太肥了，他先做了个不祥。对。这个雷没有炸到秀豆，后撤 A star 要拿主宰，关键是 XYG 现在能不能去正面打这个团？其实经济上是允许的，可以憋到苏亮翔神装，现阶段还是要稍微怂一下。他现在主要是没有破晓，他也没有魔女，或者说吸血。其实青龙这个沈梦溪对他的压制力很足，化海破军。花海在绕，好像没看到。蒙恬大招的时间过去了，还没看到。坦然一副想开团的样子。库歇卡在正面，怕花海绕。一睁追着点，西河大招交过了，这波一闪开，看到上香闪现拉开，再点链子回来，换位拉走。林梦思血，九月得撤。那这波团 XYG 只能退了，打不了了。这条龙还是要让给 Easter。对。是两边各打各的，一征是追着库邪点了一路，西河刚才那一下看的是非常危险的，他主动去把自己的大招交在了夏侯惇身上，然后把夏侯惇拉过去的同时，坦然借着西河这一拉，干脆就一闪拍了后面的秀豆，秀和就和拉牛魔是一个道理，就是帮牛魔大闪，但是他没办法，他开不到别人。那不过整体经济让大家看一下差不多啊，其实打野位的经济也追上来了，虽然说橘右京后期没有进狠，但是孙尚香的经济其实没有比狄仁杰来的差，蒙恬的经济也 OK， 在这种情况下其实团战有一战之力。嗯，局面是给 XYG 控制住了，是这个不容易的，就是前期经济那么高的情况下稳住了，就是前面那一波对于花海在红 buff 那一下的击杀，对，那一次断点让 XYG 撑到现在。需要帮忙吗？九龙怎么说，秀豆大招崩一下，尝试性的抢一抢，同时一心在左边开个大，防止被突进来，很稳啊。伊斯达在慢慢的控一个三线，但是林梦的装备选择他不做魔女啊，修莫秀豆啊，你今天老叫林梦，秀豆的装备选择他不做魔女啊，他在补自己的吸血。飞星。因为他这里的话是通过鲁班大师补了一个救赎之翼，想通过鲁班这一手救赎之翼的护盾来去抵挡掉青龙的一个大招。是的，但主要是现在 XYG 如果想反打没有特别好的先手，基本就是看林梦自己，西河不好上去随便拉人，西河已经把救赎给开掉了，崩了一下两个残血，再过来再打一下，孙明阳给他开的非常及时，他们库歇卡住位置框到两个，决定跟过来补伤害，定一手拍起三个人翻速太快了，花海进来这秒秀豆，他打到了另一个秀豆没死，翻过再补一枪，一枪拉开距离怼九月，秀豆两个人面对的是五条大汉，真的是顶不住，坦然开的太果断了，一波直下决定，恭喜武汉 E-Star Pro， 哇，猝不及防啊，电光火石般的速度，我最后这波的坦然什么东西啊，你不光是坦然，坦然这波突然突如其来的一下闪开，对，再到花海的进场，这个速度太快太快了，反应不过来。花海的爆发我们知道，但坦然这把开团开的哦，就是本身是 XYG 想要反手打团的一瞬间，而且框得很不错。我真的比较想听最后一波团的伊斯拉语音。是的，本来真的就那一下，所有人全都上了。我以为 XYG 团战打赢了，先翻滚点退两个人，又框住要追进，结果夏侯惇拍了一片。好，把时间交给评论席。恭喜武汉 Star Pro！ 哎，这局比赛还是有说法的，钟恒老师先表演吧。就我觉得，就这盘可能大家觉得打的节奏不像 Star 以往那么快，但是
哎，真的是把 SK 的坏打出来了。就这盘上你的一个孙膑、靖加、沈梦溪中轴线特别强，但是我们看到伊萨前期没有做很多的团战，嗯，他们是依靠中轴线强势以及孙膑带成两个点配合花海不断在反这个 XYG 的小野，这样就很坏打的。对，他就一直拉扯你，主要是你的机动性跟他比不了，你鲁班纳是只能接一个人，但他孙膑是可以抬整体的。是的，所以他整体机动性比你高的情况下，你像蒙恬和鲁班纳什就很容易脱节。对，然后花海这里拿到小的经济优势了之后，他们就不断在转线上，周期你会发现 XYG 在跟 Estar 比赛跑，但是永远跑不过 Estar。 就是 XYG 这套阵容呢，因为本身是鲁班纳什，其实鲁班纳什在转线这一块已经够强了，但是无奈的是对面是一个孙膑。对，所以说你大家可以看到 Estar 那几波在野区的真正开团都是通过转线的速率把你的人调度到边路，然后边路一旦露了头，他才会选择一个四打五的一个开团。对，但最后一波团的话，其实武汉 Estar Pro 他就是想好了，我被你框了人，你肯定会想要过来动手。当你鲁班大师跳过来的一瞬间，坦然已经做好准备了反打，一瞬间所有人就冲上去了，就主要跟得非常快，太快了。其实 XYG 的话，他们也就在中路那一波、中右那一波打赢了一波团嘛，找到了一波就是狄仁杰算是摊了一下平 A 的一个机会。对，最后那一波团战的话，也是奠定了坦然的 MVP 本局最佳，给到了坦然夏侯惇。我愿意称之为坦然今天这把叫做一锤子买卖，只要那一拍999拍到拍好了、拍对了，对吧？就可以，因为他这种开团就只有那一锤子。嗯。最后那波团就是内锤的、开团可能更多的还需要他来，因为有孙膑在嘛，有机动性、那你就可以更好的贴到对面的 C 位。他这个其他点开团没那么直接。对，他这个阵容比起在上个版本的孙膑吕布的话，在就夏侯惇这个点上，他的动手效率要比吕布更快更够。而且容错更高一点嘛，毕竟小控制多。来看一下这一波，看一下坦然的高光。对、就是、应该是有最后一波团的，这一波拍三个。对，就是 XYG 实际上他们是不想跟这个 Estar 比赛跑的，所以他们想在找机会转线的时候找一个强开的机会。对，看最后一波，都感觉都已经撤了，对，结果是个虚假的撤退，然后一闪拍三个。而且关键是他这个拍三个之后竟真的跟得非常快，感觉是早有预谋。他们应该是内通有沟通好，这一波他可能要开团，然后当对面跳上来一瞬间，也是他那个一进二段快要结束的时候，就尝试的开了一波团嘛。就坦然这一波叫什么叫假动作，假动作 对吧，在王者荣的峡谷里来了一波假动作，他原本是一个后撤的，对，就看似要撤退了，对啊，然后晃了你一下。包括花海也是一开始也是打了一下蒙恬，然后往后撤了一下，是立马转到了另外一面，然后开始准备配合进攻。其实他们应该是提前沟通好的，对，但也有可能是一个默契，因为这个点我们真的不好说，我们只有听到他们的语音才知道。如果有语音的话可以听一下。那么其实现在放在 XYG 的手里的话，就是Estar如果用这种方式来跟他们打，英雄就只有孙膑这么一个，再来个就是鬼谷子，就然后再来就是大乔，对吧？就只有这三个英雄可以做到这一点。这个 Estar 这盘的打法跟他们以往获胜的比赛，就这盘的打法更像他们那套嬴政的体系，就是一个温水煮青蛙的一个体系，并不像我们之前看到的 Estar 的获胜的经济曲线一样一路走高，而是慢慢的你可以看到经济没有压制，但是整个的势是一直被 Estar 把握的。有一个人的经济有压制，就是花海啊，对啊，9分40秒钟已经15级了。因为花海因为是这个 Estar 主动控野区，转线的优先权都在他手里，所以说他们在转线的时候同时还能收掉 XYG 的红野区，所以说这个红野区会让这个整个花海玩得非常舒服。上花海前面没有拿到太多的人头上的一个经济，而且两边其实都是各自去压一波，就两边其实有点军事的感觉吧，只是往后走一撒就是一直在抓你的那个失误。其实这两波啊，刚这两波已经是 XYG 赚到了，对吧？他们在上路打了两波紫阳，是就是不想跟你比赛跑，一定要找机会开。这太有钱了，这一波的时候就频繁的在你野区一直打。是的，XYG 还是想着去跟武汉 Estar Pro 打大团。 Estar 在中期的时候有两波还是有危险， 对吧？那两波还是很危险的。对，来看这一波，这波是为了接个黄牌，对，手里是有闪的，第一时间没有交闪出去。然后因为坦然的位置嘛，是想一针想去接一波输出，看能不能秒一个，但是林梦的万民之局已经提前准备好了。你看这波就是靠转线把蒙恬是调度到上路，但是这个地方可以说西河反应非常之快，一技能躲掉了他的大招，包括秀逗这边交了个闪现，也躲掉了花海的贴身。没错，这波就是下路双人组反应太快了。然后这波就是九月还没有到，但是正面就已经脱节了，打起来了，脱节了。
然后黄牌命中，库协自然扛不住，然后紧接着花海进场，被换掉，强行换掉了秀豆。对，然后最后就是这精彩的一波假动作，看坦然一个后撤步，是的，罗冠明狙都框到了，按理来讲的话是走了，但是他一个回身一闪，三个全部拍起来，然后花海也绕了过去。花海在往后走的同时是买了件复活甲，他知道这波要打起来了，对，又或者说他感觉自己被框住了，可能对面要来开他，所以先提前买个复活甲。我认为这一波的沟通，以我们对武汉 EZ 大 Pro 的语音了解，肯定就是其中有一个人说能打，对吧？就上了。对，然后他们因为这套阵容对于他们而言的话，他们是不怕打架的，就是在一种压制局面的话，他是不怕打架的。只要都到那个时期点了，而且蒙恬大也交了，一星大也交了，也没必要，就是没什么怕的。对，没怕的，对吧？好的，那么导播老师也非常细心啊，给我们准备了刚刚那局比赛的赛后语音，让我们一起来听一听。听懂了吗？好像是坦然提前说了个我有一闪，主要就是在那段时间，就刚他要动手前，他是有说话的，对。但他说完话了之后，整体都是就是突然就激动起来了，那应该是做了一个沟通，可以打之类的。就只能听到这么点。我真的是隐约间听到了一个我有一闪，然后回头拍，然后就听到了子阳的声音，真的好，我听不清，就感觉心里是这么想的，你就觉得那一句话叫我有一闪。不是你跟英凯住多了，你还学会了这一招是吧？所以希望啊，玩 EZ大 Pro 的粉丝经常研究他们语音的，可以听听到底说了啥。反正我确实是听不大清，我就只能听到子阳。但是那个感觉是对的，就是当一个人说话了之后，整体气氛起来了，那就应该是要准备打了，就反应很好。对，因为他们刚开始在压的下轮的高地的时候啊，其实并没有就是说一开始把明确的逻辑给到，没错，对吧？然后后来突然之间就热闹起来了，对，就只能就是一 star 的语音只能分析情绪了，是吧？热闹起来就意味着他们要打团了，都是加密的，得慢慢解。哎，是的。那么其实接下来的比赛呢，我刚刚有说嘛，然后大乔啊，还有武汉 EZ大 Pro 他们可以打出这样风格的英雄，然后鬼谷子的话可能要更具进攻性一些，是。但这两个英雄，我认为大乔这个点 XYG 还是要稍微注意一下，在班位上给他处理掉，因为孙膑已经没了。那么给到 XYG 这边要对抗 EZ大 的阵容呢，最好还是不要像这种的，这样的话会让他们很头疼。其实两边都有可打的心，因为后期都能打，只是在于看谁的失误多。然后这局看到的是武汉 EZ大 Pro 他抓机会能力更强，也不说 XYG 没有抓到，他中期一直把经济拉回来，就来回弹嘛。我觉得那个就失误他们也能抓得到的，没错。好，那么在下一局比赛开始前，上斗鱼998看 KPL 下集赛梦幻组合奖励增加，观赛战令独家接入，玩法更多，好礼送不停。刚刚我们也聊了接下来的这个阵容选择，包括打法上，如果武汉 EZ大 Pro 接下来立刻换回他们原来的打法的话， XYG 到底能不能及时的反应过来。对，就是子阳，他实际上所有英雄里面进攻性最弱的就是他这个孙膑了。对，那么后面的一个辅助，我们还是要去期待一下的。其实伊斯大恐怖就恐怖在啊，这个赛季才打两场比赛，第一场比赛让我们看到坦然的成绩，猪八戒的进步，然后第二场比赛呢，又让我们看到了子阳的这个成绩，对吧？所以他到底后面还有哪些东西，让我们继续往后观看了。接下来我们稍事休息，我们接下来就开始第二局的比赛。2022 KPL 夏季赛火热开启，梦幻组合全新升级。